台语诗怀念的对号款。想起细汉过年时，阿母前一日款行李，阮着规暝袂困对着伊，因为要坐火车倒转去家己。透早车头真侪人排队，长长的孔色车身青色椅，一对搁一对，车椅真正有趣味，会当坐练转我看你。阿母就请着交代，叫阮点点坐好，脚毋通乌白害。囡仔尻川三斗火，伊也无爱坐好势，上爱跪伫头看后壁创啥货。上车万里久，一阵大声喊过来，阿爸紧掠阮身躯闪过去。有人手提大茶鼓，掀杯仔挂倒烧茶，看到茶米伫杯底，扑来扑去颠身体。阿母交代阮细字，其实伊讲迄当时，阮早着越头看窗外的白灵诗，白灵诗真正水。阮嘛想要亲像伊，天实世界自由去。